好，我是翠翠。传说对决改版啦，新版本中有一个雪球的功能，可以朝队友或对手丢出一个小雪人，让他们变成可爱的雪人哦。废话不多说，直接教大家怎么获得吧。在游戏画面点开左边的商城，按到最下面有一个节日装备，再点下这一颗零元就可以购买的蓝蓝小雪球。那它会出现在游戏画面的右边，原本是主动装备那个位置，只要点下去就可以朝人家丢雪球哦。啊，歪掉了，因为由于这颗雪球啊，它没有办法自己控制那个方向，你点下去它就会往那一条线直直的滑过去，如果对面有一点点走位的话它就会丢不到，所以我个人更倾向丢队友。队友表示走开啦。回到游戏画面，这场比较特别的是我们是双射手跟双辅助哦，我走的是雅雅中路，那由于我们下路啊它是走双人线，应该跟我跟佑哥一样也是双排，我们各自就是保护各自的射手啦。这边下面呢我已经飞到佑哥头上了，团战非常激烈，先给美娜一套，结果左边呢我看到了对面的悟空，竟然悟空就这样直直走过来，这亥牙转了一个大招，非常恐怖。大家的血虽然喷开，可是并没有死掉，我刚按了一个治愈，最后让悟空逃出升天，有点可惜哦。我们皮皮表示一点都不可惜，我立刻把你们吸进去塔杀啦。可是大哥，我们家两只射手都没有过来是怎样，你们不是双排吗？紧跟卡芬妮这时候来了，但是我扛太多下塔了，就先英勇壮烈牺牲。那最后好险呢，收掉了美娜之后，大家是有成功撤退哦。复活之后看到我们蓝区出大事啦，直接跳上了诺可西哦。原来我们这场凯撒路是诺可西啊，我刚刚的重点都是放在打野中路跟下路啦。接着来到下路后，拼拼英勇又把我们所有人吸起来，然后开了一个空车。空车至少比零车好，没事的。我又飞到了佑哥头上，没想到美娜精锐的一勾把我们全部控得死死的。反正我们就打赢一波团战了。那这一场由于我走的是中嘛，所以我不能出解控，解控是皮皮在出，所以解控的重责大任就交给皮皮啦。这边朝佑哥丢了一个雪球，他变成好可爱的小雪球哦，结果他也不甘示弱的回丢我的雪人，变成我是小跟屁虫雪人了。觉得这个雪人实在太可爱的，可以帮影片点一个喜欢哦。是我的兵线啊，干嘛啊，丢你一颗雪人。但其实在变成雪人的时候，你还是可以普通攻击跟技能攻击，只是你一攻击的话就会退出那个雪人的状态。吃完蓝 buff 之后呢，我跟佑哥就互相把对方变成可爱的小雪人，两颗雪人在那边跳，真的是萌到我嘞，比雅雅还可爱，我的天。那刚刚也有说变成雪人的时候你还是可以进行攻击，所以并不会影响团战时的进攻节奏哦。只是如果突然发现自己变一颗雪人，应该会很惊慌失措，想要赶快逃走。吃完野怪后，佑哥又把我变成小雪人啦，赶快二技能跳到他头上就可以解除雪人状态。这边由于我太早下车了，佑哥直接说冲冲冲，但是我跟他讲我二技能还没好，还没上车啊。这边我被打出了一个被动，所以图伦的大招变成牵到卡芬妮身上了，太好了，直接害死佑哥，拍拍手。这边又反杀一个图伦，太赞了吧。回补之后来到红区，看到团战，我第一个竟然是把手指放在那个雪球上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不可以这样子。那最后呢，我们是成功在打赢这一波团战啦。佑哥是不是拿到四连杀？我的天啊，我这边还在一直找悟空，然后佑哥就跟我讲说悟空挂了。这边我又丢了一个卡芬妮雪球，可惜没有中。那可以看到游戏来到八分钟之后，雪球就会消失咯，就是系统希望我们好好玩游戏啦，不要再把队友变成雪球了。中路团战，悟空一跳进来就被皮皮晕倒，再被金秒杀带走，太棒了吧，这个配合。最后皮皮再把我们所有人吸起来塔杀了这个图伦，哇，这个阵容，这个阵容竟然会赢哎，竟然打那么顺哦。接着我们就顺顺利利的推到对面的二塔啦，对面的福禄伦跟汉牙都已经复活了。这里看一下佑哥，我飞在佑哥的头上开一个大招，佑哥在一直射射射，可惜让汉牙残血逃生，但是这福禄伦最后是有成功收掉哦，太好了。接着我们还有一只炮车，这个皮皮快把炮车放下来啦，顶不了塔啊。好险最后兵线有进塔，那我们是在成功推掉这座高地塔撤退咯。我刚卡芬妮来到了下路，卡芬妮现在经济大概是比对面高3000块的情况，这里对面三只来抓卡芬妮，我们首先秒掉了悟空，之后我再开了一个大招，汉牙直接转警，哇塞，因为我刚目光都在卡芬妮身上，忘记开治愈了，警拍谁啦。那很开心的是我们的卡芬妮拿到三连杀，再看到一个站着滑步站着不动的图伦，最后可不可以把图伦收掉，图伦就这样残血逃走了。我下了一个他的车，然后皮皮最后把我接走了。
好好玩哦，我好像不会死哎。两只辅助真的是超宝牌的啦！啊，这个弗洛伦看到辅助，哎呦，看不起我们哦，直接往上滑。我开了一个大招一技能好了，最后又 PP 一个普攻，成功再收下弗洛伦的人头，辅助立大功啊！啊，结果这个 PP 好像是不是有点尾巴翘起来了，吸了我跟诺可西，我们三个人好像没有什么输出，没有什么输出的三只角色飞到前面去，然后 PP 先 GG 了，我也要 GG 了。那皮皮在游戏开始的时候有问说雪人在哪里按出来，我就打字跟他说八分钟没了，他说等等带你杀人，先不要先不要啊，干得漂亮。雅雅骑的小鸡皮皮车来到中路之后，我们瞬间先秒掉了这个悟空，接着我又上了佑哥的车开启大招，佑哥冲冲冲，追不到的话皮皮帮我们骑起来再往前冲冲冲，好凶哦。佑哥的时候超怕，我就跟他讲说别怕，我还有一个治愈，尽管的冲吧。我们先成功收掉弗洛伦之后，再来到这看到一个旱鸭，皮皮帮我们吸起来，结果好像没有滚。那我们最后呢，再成功收掉这个旱鸭啦！哇塞，我们现在根本就是神挡杀神，佛挡杀佛啊，超嚣张的！四个人直接站在对面主堡面前，这个梅娜想要出来，皮皮吸了我们，整个冲进去，这个井非常明智的直接下塔，是不是没有人相信皮皮啦？然后这边不小心呢，好像被反正我跟佑哥就太凶了。太凶了，佑哥就死掉了，加上我也死掉了。我知道皮皮很想吸我，但是拍谁啦，复活之后呢又附身在佑哥头上，那我们的皮皮灵车本来要救皮皮灵车，他已经挂掉了。这边我跟佑哥说就冲了啦，啊，佑哥有点怕嘛，所以我们的诺可西拉到人了，我就跟佑哥说打打打哦，我就开了一个大招，接着这个旱鸭大招转进来了，好险没有转到卡芬妮身上。美娜很凶的往前攻了嘛，好险有先收掉美娜。这边佑哥的嗜血攻应该是起来咯，血一直喷喷喷，马上回起来。这边我为了展示所有技能，三招全空，最后有卡芬妮的大炮模式拿到这场团战的三连杀啦，666。哎，我发现我在卡芬妮头上给他一个护盾，直接快要三格血量哎，我都以为我骑的人叫做克莱斯，看到一个悟空直接秒掉。哇塞，我们两个实在是太快乐了吧！就这样团灭对方之后呢，两个人快乐的点掉对面的珠宝，赢得这场游戏的胜利啦。MVP 就是我们的小丑女卡芬妮，竟然打了49%的伤害，不愧是我养的射手啊！哇哈哈！那看一下我跟佑哥的那个团战参与率，竟然刚刚好都是27颗头，太有默契了吧！最后提醒大家，由于小雪人技能，它会占用到主动装备的技能位置哦，所以如果你有出嗜血攻或凝霜宝珠的时候，记得把你的雪人装备卖掉哦。那还没有试过把队友变成雪人的话，赶快去传说对决战场试一试吧。我是翠翠，我们就下部影片见咯，拜拜。